然下到我山底了。朋友们，到现在啊还是惊魂未定，在转弯的时候呢，我看不到前方啊。等转过去，一辆半挂车，估计还是拉油的啊。我急忙踩那个刹车，车直接就，当时还就是有那种响声啊，可能是太着急了，那个刹车的响声，把我吓得不行。你害不害怕，圆圆？在路上啊，就怕这个样子的，你不撞别人，别人撞你。因为我是下坡的，我的速度啊还是有点快的，大概当时是40-50吧，这条路应该是限速60。那个货车半挂车，他超车，他的速度比较快，差点这个车毁人亡。这现在心里就后怕，非常的后怕。不过话说回来，生死由命，富贵在天，这种概率呢还是比较少的。如果说真是碰到了，你像现在也是雨季啊，这个山上什么泥石流啊、落石啊也比较多。如果这个样子真是让我们碰到了，我们也没办法，就是听天由命，继续向前走。这就到了啊，都是马，公牛可骑的。路边上都是石锅鸡。住宿，这边有个大门，卢朗小镇，哇，挺好看的，你看白色的。今天晚上呢，我们就住这个小镇里边啊。还是住这个停车场里边。去年冬天住过啊，旁边是厕所，非常的方便。朋友们，看看太阳多好啊！我们把车呢就停在这里了。7点多了。嗯。我去年冬天就停这里啊，然后免费的。那你是带我就地重游？是的，你看孩子在上面玩啊，这是个房车的一个住宿的一个，酒店吧，可以说，那边也是啊，酒店。然后这边是厕所，非常的方便，冬天也是开门的。这边呢有两位骑行的朋友，搭上帐篷。肚子胀得跟一个气球一样的。哦，我当时想着，我说肚子不会是高反了，肚子也要高反鼓起来。现在呢？好了，我一从那个，我一到这个下到这个卢朗小镇就好了。我在那个卢朗林海还喝了一瓶饮料，就是特别特别难受，我也不知道咋弄，我就喝了点那个甜的，然后打了两个嗝，但是也是不管用，越喝越痛苦，我就没喝。后来就眯了一会儿，一下到这个卢朗小镇，好了。就是又生龙活虎了，对，我要做晚饭了，活过来了。坐吧，饭也是主要的啊。我们的灶拿出来啊，这是中午煮的牦牛排骨，打开看看，应该还没凉。没凉，油挺多的。你这刮不出来。太阳已经落山，孩子们开始穿衣服啊，冷了。冷不冷，佳佳？不冷。不冷，我都冷了。很冷吗？嗯。好热呀，穿羽绒服啊。小孩在这里玩得很开心。这个衣服我要从冬天穿到夏天。这是你的帐篷，黑色帐篷。车友的帐篷黄绿蓝已经扎好。这豆腐皮烫着吃一下，喝汤。好，行。不是太油了吗？放点青的。今天晚上我们的晚饭馍馍，然后牛肉汤
吃点肉，喝点汤。这是我的吧？好好好，够了够了够了，我们的晚饭开始吃了啊！吃吧吃吧，这是榨菜，榨菜解腻。味道怎么样？好吃了。好吃就吃。吃饭的同时，烧了碗开水啊。这旁边骑自行车的他说要泡泡面，他没有开水。你看那几个车，那几个车肯定要。买东西的大叔不容易啊。藏族大叔刚跟他聊了聊啊，他是芒康人。你想想芒康到这里多远啊？这里是鲁朗嘛，这里人多，他就卖那个手串啊。他跟我说今天卖了20，昨天卖了100多，就是挣了啊，挣了20，昨天挣100多，有点难啊。就是现在到处都是啊，你像去年的时候我来这里也是卖的啊，那小女孩提着那个手串，还有那个中年的人，那个卖的那个什么，那个人工松茸啊，也不能说是假的，人工的。我还买了两包，现在干啥都不好干了。这小草的车刚刚把门拆下来了，现在看把东西全给搬下来了。呀，这也太多东西了吧，你们！你看看这多少东西，这面包车空间你看就这样的啊。这么多东西，哎呦，这个五菱神车坐这里边啊，感觉也行，就是没有我那个车大，还不错。这边还有个管子，下面有几个孔。这是热风啊，这个东西并不是采暖啊，就是通过那个冷却液，因为就是热得很嘛，然后再出这个风，这还挺不错的。就那个出热风的。它专业名字叫什么？这个东西啊，不知道专业名字，我也不知道。就东北都加啊，东北反正面包车都有。那小草回答你，来啊，再问一遍，就这个专业的叫什么名字啊？暖气管，就是除了东北都没见过，咱河南都没有。对对，所以它就是好处就是一开车嘛，不管多冷，就可以都有这个暖气，就是一停车就没有了。那你们这个是在什么地方加的？东北，我这车东北买的，牌照是东北的。买来就有了。对对对。那这个加个什么费用也不知道。不贵，东北车都有，东北面包车都有。这挺方便的。对。你这东西这么多，你有想过有这么多吗？没有呀，谁知道有这么多？一般你这东西用得上吗？都？几乎都用得上。都也太多了，这个。那俩人嘛，那你一个人，你肯定少一些。对，我的没这么多，太多太多了。这里还有一个这个东西，小草，这是干嘛用的？红旗旗杆，插红旗的。那旗没了？有啊，没放。哦。太大了，装一天就把那个红旗给刮破了。哦，对对对。我还以为是那个什么通信设备呢，通信设备啊，电线。我看那呀，那个越野车什么的，好多都有这种东西啊。哦。嗯。而且这个面包车里还有两个小狗狗，然后是两个人，看看这些东西怎么把它给收上去的。一个镜头，两个镜头，三个镜头，四个镜头啊，大家都要好奇这东西是怎么进去的。马上下山了，收完了。柴米油盐酱醋茶，每个人都离不开。
这前面也堆满了呀。嗯，前面我开车的时候我把它挪到那个后边啊。呀，你这东西真的是有点多了呀，真的是有点多了。我这东西都是后来加的。前面还有个被子。哎呀，真的多，包括这下面。得换车了。啊？要换车了。要换啥车呀？这不就面包车吗？嗯，大面包，像我那种大面包。Plus 加长版的吗？哎，可以啊。Plus 不行，上次越野 Plus 就趴那儿了。真要换车了，换个大点的车。就那个50荣光 Plus 加长版的，就趴那儿了。那个金杯或者我那种的。你那种费油费死了，14-15个油。那没事的。没事的。